你们快生活，北京的这个不是越热大呀。俺老家地头不干，干了。那不多了，我给他这个光了。二十秒，帅那个多，谁个？我给俺老不干，我打工不干还了。你就那么多了。哟，妈那个大把大的大花生吧，他们是大。光是哦，叫那比年轻打工，我打工去，狗的肉麻麻，你要打了，我讲，我那都差不多了，你活都戒掉，自己那不多。你现在这个妈没的，你少的。我打过吧，我先打过。你给路了嘛？你打过嘛？哎，不多啊，打了，打了，人是比较的，还少要认识啊。还不戒，不打了，打了，我打还了，还多少人？打过10级。我透过路边那个的10级行嘛，这个吧，这不是常用字，我们要谈过的。看到了，打过嘛？我说哦，慢了哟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